人生活在世间啊，汤恩比所说的第一个是爱。我们明白了，人应当要爱人，爱人就不可以害人啊，爱人是功德，害人就造罪业了啊。你能够爱人，这叫善啊，修善。你要害别人呢，那叫造孽了，造恶业了啊。善恶有果报的啊，善业将来往生三善道啊。如果是害人，损人利己啊，起这种念头，干这种事情，来生的果报是三恶道，地狱、恶鬼出生啊，地狱、恶鬼出生，三恶道，人天、阿修罗叫三善道。三善道、三恶道是自己造的，自己的，你看，善行、恶业感召的嘛，自作自受啊，与任何人都不相干啊。所以我们遇到这个环境，和无论是善是不善，都要明白这个道理，不怨天，不尤人。啊，怎么样改善呢？断一切恶，修一切善，就改变了吧。它真有效啊。啊，我们造作恶业，求佛菩萨饶恕，求佛菩萨为我们改变，那个靠不住。为什么呢？那我们自己一生的际遇不是佛菩萨造的，与他不相干，与我们自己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与这个有关系。佛讲得清楚，讲得明白，然后告诉我们，你自己对自己要负100%的责任。啊，所以学佛之后，我们明白这个道理，了解事实真相。我们起心动念善，绝不有恶念啊！我们真的把境界转过来了啊！今天这个社会100%了，古圣先贤所说的业报啊！啊，纵然富贵，贵不安，富不乐，你说有什么意思？啊，什么原因呢？念头不善。啊，念头从哪里生的？从自私自利。啊，今天我还看到一份从国外来的报告，啊，讨论了办汉学院这个问题。啊，外国人教学理念是人本主义。啊，人本主义说的不好听一点，就是自私自利，叫人本。啊，今天这个社会之所以动乱，地球灾变这么多，就是自私自利所感召的，还搞人本主义还得了吗？啊，那么佛是叫什么？佛是叫大同主义，那不是人本主义。啊，佛告诉我们，整个宇宙跟我们是什么关系？一体啊，是我们自信变现出来的啊。慧能大师说的最好，说的最简单啊。
他开悟了，开悟说明心见性。这个境界跟释迦牟尼佛当年在菩提树下开悟是平等的，是同一个境界啊，就是对于一切法的真相啊彻底明白了啊。这是汤恩比第二个事情第二章讲的啊，他讲人生活在世间三个意思嘛，第一个是爱，第二个就是知识啊，就是要提升自己的知识，认识宇宙的真相啊。第三个意思是创造啊，创造什么？要创造天堂啊，不能创造地狱啊。人本主义的创造是地狱啊，将来如果是发生第三次世界大战，那就是核武战争、生化武器战争，这个战争就是人间地狱啊，人本主义流出来的啊。佛是大慈大悲啊，大同世界，大同世界的落实就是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啊。你看南大师告诉我们，他开悟的时候他那个境界跟释迦牟尼佛相同的，最后一句他说何其自信能生万法，何其自信，没有想到我们的真心我们的本性能变现出这个宇宙，宇宙一切万法从哪来，是我们自信所生的。所以你要见性了，自信所生的哪有不明白的道理啊？见性之后什么都明白了，不必要学全明白了啊。所以佛法的教学终极的目标是彻底的觉悟，就是大彻大悟，以这个为目标啊，没有达到彻底觉悟，至少也大悟啊，彻悟是佛，成佛了，南大师成佛了，没有彻悟是大悟，大悟是菩萨，小悟是阿罗汉。啊，大乘教里面佛常常告诉我们，我们要有信心，要相信。佛说得很好，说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我们要承认我们跟佛没有丝毫差别。差别在哪里呢？佛觉悟了，我们没觉悟，差别在此地。那佛为什么觉悟？佛把一切假的放下了，不放在心上，他觉悟了。我们今天把一些假的放在心上，真的完全不知道，叫迷惑颠倒啊，把假的当作真的，天天就追求，到最后追求到地狱、魔鬼、畜生，这个东西出现了，错在这里啊。啊，那么今天学佛的人很多，真正佛法的利益得佛法利益的人不多，这什么原因？佛在经上有一句话说，佛法无人说，虽智莫能解啊，佛法要没有人跟你讲，虽然你有智慧，你也没办法理解。这意思是这样的啊，什么人说？要开悟的人说啊。古时候上台来讲经都是开悟的人，
不开悟的人不能上台讲经，不能著作，要求的标准很高啊！上台讲经的小乘，他也有小悟啊，他真悟了，他不是假的。真悟，起码的条件是，真正认识自己的身，不是我。这奇怪了，身不是我，什么是我？有真我。真我是什么？整个宇宙是我，那就对了。慧能大师这个话才讲得通啊！何其自信，能生万法，万法是我所生，是我所现的。那能现的呢？这是我，所现的是万法了。万法跟我什么关系？一体。这个心量脱开了，不再想自己了，起心动念想什么？想天下人，想全宇宙，佛是想全宇宙，小悟，小悟就是阿罗汉，须陀洹到阿罗汉，他们起心动念是想整个人类，在地球上想这个，那个大彻大悟。他所起心想讲的是遍法界虚空界，过去无始，未来无终啊，这么大的心量啊，叫心包太虚，量周沙界，这是大彻大悟。介于这当中是菩萨。菩萨。放下比阿罗汉多，智慧比阿罗汉大，比佛比不上。佛教的修学，这个学习是学这些东西，这些东西学了之后，它马上就管用。为什么呢？你日常在生活当中念头转变了，不再自私自利了，自己的烦恼就没有了。烦恼轻，智慧长。不生烦恼，生智慧。